这两天我看丫丫还没想一家的视频，看的我这个揪心呢，太可怜了。熊猫的智商都相当于30岁小孩了，什么不懂啊？都知道给人磕头要吃的，这就是咱们的国宝啊！那饲养员真上良心。还有那个打熊猫的张鑫，真是 HR 办离职不干人事儿，怎么不让他去旅美呢？他和熊样这辈子吃不上4个菜，严查他吧，只让锅里刚开水，让他们一个也跑不了。以后再往出送签合同的时候，能不能再加一条？熊猫在外头过得不好，可以领回家。那女儿受辱不就是娘家的无能吗？那什么协会的，别老给熊猫画大饼了。啥时候能安全落地，他们吃喝自由了，我们才能放心。丫丫啊，你一定要坚持到4月7号回家啊！回家就能天天吃到新鲜的竹子，晒着大太阳吃窝窝头，